撕包装倒油砸瓶子，这阵势还真不小。5000多瓶进口橄榄油在仓库里待了2年，还是没有逃掉被销毁的命运。说起这些橄榄油的来历，还得从2016年济南市历下区食药监局接到的一个举报线索说起。在现场直接就发现了一些这个过期的橄榄油，还正在那个打印好的一些标签，还有那个一些篡改的一些用的工具。凡是这个屋子一屋全是吧，基本上全是橄榄油，全是橄榄油，有开箱的，有没开箱的。张涛告诉记者，这些橄榄油是2015年从澳大利亚以废品的名义进口而来，运到仓库后，这些打印好的标签则用来让橄榄油返老还童。新标签上直接打印上生产日期和保质期，把原来的老的标签，有的覆盖，有的是用这个壁纸刀刮掉。原来是2009年的，有2009年，有2010年的，它都改成了2015、2016。经过清点，500毫升的橄榄油有3070瓶，250毫升的2160瓶，5230瓶橄榄油足足装了2辆厢式货车。查没的橄榄油在结案后又在仓库里存留了9个月，怎么处理又成了新难题。最后决定由一家环保公司进行无害化处理，回收用作生物柴油。把这个油就说是全部倒到它那个回收的这个机器里，把瓶子每一瓶都必须砸掉销毁。在这个销毁的时候呢，我们是全过程，全程录像，从中午的11点多一直我们定数到晚上8点，直到最后一瓶就是砸碎销毁。张涛介绍，现场调查时发现有16瓶橄榄油被篡改日期后卖出，已经全部追回，行政处罚金额超过38万。